六个啊，就在五官科那个吗？对的，六个，他都是拿那个折叠式的水果刀扎的，所以扎得很深，口子大，但是生蚝，而且扎他的那个19岁啊。病床上的这个女孩名叫侯文艳，才18岁的她就已经身怀有孕。在一次独自回家的途中，她却被抢劫的歹徒连刺了6刀，生死攸关的时候，她却死活不愿意通知亲生父亲。为什么到了这种时候，她都不愿意再见见自己的父亲？父女之间有什么矛盾呢？医生告诉记者，侯文艳刚进医院时，情况是比较危急的，出现了失血性的休克，她的两上肢还出现了发麻的情况，有一侧的右下肢不能动，歹徒又在他的颈部刺了5-6刀，可能会出现神经的损伤，高位颈髓的损失可以直接威胁患者的生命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他坚持要求女孩的亲生父母到场，了解清楚孩子的病情，共同的去照顾他。但是侯文艳却说自己已经不记得家人的电话号码了，他很久没有和家人联系过了，没有一位直系亲属在场，没人知道联系方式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18岁的侯文艳有着怎样的秘密呢？据记者了解，侯文艳与男友在网上相识相恋，但是她的父亲却不同意两人在一起。为了自己的爱情，侯文艳义无反顾地选择了和男友私奔，现在已经有1年多没有和家人联系过了。那么她的家人现在又会在哪里呢？在警察的帮助下，护士联系上了侯文艳远在河南的父亲。时隔1年，父女俩的第一次通话，竟然是在女儿性命攸关的时刻。侯爸爸听见女儿出事了之后，整个人都慌了起来，他第一时间就想为女儿筹集医药费。在父亲赶往医院的同时，侯文艳也得进行 CT 检查，以此来知悉他的病情。歹徒在他的颈部刺了6刀，还好没有刺中腹部，但是 CT 的辐射却会对孩子产生影响，这个幼小的生命注定要为了母亲的生命做出牺牲。造成的病号算是6个啊，就在五官科那个吗？对的，6个，他都是拿那个折叠式的水果刀扎的，所以扎得很深，口子大，但是生蚝，而且扎他的那个19岁啊。通过 CT 检查发现，侯文艳的颈部并没有骨折，但是还得进行一段时间的观察，来确定颈部有没有其他的损伤。随后他住进了医院的重症监护室，而他的父亲侯锡良连夜奔波，以自己最快的速度赶到了上海。1年多没见的父女再见会是什么场景呢？医生给我一打电话，他问你输了5刀，爸爸给人废物的了，回家给家里上宰来了，给家里上宰来了，饭没吃，我很多坐火车都送去了。爸爸见你我上有你我花钱养，我啥都没依过你，依过你吗？我说实话，你饭也好，不饭也好，喇叭你哪来？懂了吗？你走到那时候了，你没给恁妈发一个信息，能不能给恁妈打个电话？侯锡良站在女儿的病床前，他开始数落女儿离家这么长的时间，一个电话也不给家里打。尽管在病房对女儿的态度很强硬，但下一秒他就来到了医生面前，认真听医生的嘱托，甚至在暗处默默擦泪。医生告诉侯文艳的家属，现在她的情况已经稳定下来了，家属好好照顾着就行，出院养好身体之后再挑一个时间来医院进行引产，月份越小大人受的罪越少。听完医生的话，侯锡良沉默良久，他是典型的中国式父亲，不会表达自己的感情，只会默默承担着女儿深深的抗拒和误解，看着女儿喊疼，他只恨自己不能代替女儿去受罪。尽管女儿不听话，他还是自己和妻子的心肝宝贝。你受罪了女儿知道不？爸爸就你这一下，爸爸今年都过不来了，知道不？原来给你放吗？可能妈咱俩活的就是你说的。爸爸太上黑了，连饭都不想吃，知道吧？嗯。看着父亲落泪，侯文艳却没有接受父亲的示好，她让父亲将男朋友喊了进来。造成的病号算是6个啊，就在五官科那个吗？对的，6个，他都是拿那个折叠式的水果刀扎的，所以扎得很深，口子大，但是生蚝，而且扎他的那个19岁啊。对他来说，还是和男友的对话会更加轻松一点。
想到自己已经成型了的孩子，她无比自责自己没有保护好孩子。男友安慰她说，等身体好了之后可以再生一个。现在女友的父亲已经同意他们在一起了，甚至在很早之前就同意了这件事，但是女友的脾气太倔了，不肯和家人联系，也不回消息，所以才会一直不知道父亲的想法。她劝说女友，以后要多给父亲打电话沟通。男友的话让侯文燕陷入沉思，为了爱情赴汤蹈火的她，实际上并没有给父亲太多的沟通机会。如果不是女儿重伤，愤怒的父亲也不会主动找女儿。一个明明想家，一个明明关心女儿，却因为过去的矛盾而迈不过这道坎，而现在与女儿和好，成了侯锡良最想做的事情。他甚至还请求女儿男友的家人帮忙，替自己劝劝女儿，因为他害怕，一旦他一走，倔强的女儿就不再和家人联系了。经过了大家的劝说，侯文燕的态度也有所缓和，终于和父亲心平气和地进行了沟通。爸，你就为我，就为我不容易啊，知道不？除了这个家务，给妈妈打个电话，别哭，别哭，又哭就疼了，走，走，别哭，别哭你啊，别哭，别哭。听到父亲关怀的话语，侯文燕内心五味杂陈，伤心地哭了起来。看见女儿哭泣，父亲更担心的是会牵扯到女儿伤口会痛。从河南到上海，千里的距离，三天三夜的守护，终于得到了女儿的回应，希望侯文燕能够体会到父亲的一片苦心，身体好了之后回家看看，相信他的母亲也在家里等着他。